嗨，大家好，我是七二娃。最近这两天我都没拍视频，因为这两天外面都在下雨，然后也没有下乡。所以说我今天还是用我上次就是翻锅的盐巴来继续翻。然后我师傅不是要找徒弟了吗？我害怕别个把我超过，所以说我要加紧练，不然我早超过好丢脸哦。我丢脸，我师傅也丢脸。继续练了，还是有点累的。然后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拜拜。